大家好，欢迎来到悦动养生，我是张婷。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个穴位啊，按揉起来是稍微有一定困难的，但是这个穴位啊，对我们身体这个健康是非常有帮助的。它对于缓解我们，比方说像一种咳喘呐、像一种老年性的这个肺痨这种情况啊，它都是有非常好的一个作用。它其实啊，它就是我们人体的一个膏肓穴。我们可能听过病入膏肓这一句话，就是说人病入膏肓以后了，可能这个各种这个疾病啊，就到了一个无法医治的一种程度，说明它这个是非常重要的。这个膏肓穴啊，它其实是位于我们两侧，我们看到了有这个肩胛骨哈，而且它是在胸椎、四椎，然后在这个位置，然后旁开四指的这个位置两侧，而且是在我们后背的这个肩胛骨的这个中间的位置，在我们肩胛骨的这个位置，你像我们平时按揉起来，按揉膏肓穴是不好按揉了。那么呢，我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个方法，我们如何按揉到膏肓穴了？其实就很简单，就是我们一定要垂直站立，需要采用一个站姿，然后呢，尽量的往上，你看，双手这个食指这个可以放到我们两侧的这个裤缝这一块，然后使劲的往上耸肩，然后前耸，往下，你看后耸，整个就像我们整个一个耸肩的一个动作一样，一定要我们可以垂直放到我们裤缝的两侧，等于稍微绷住了一点劲儿。你看，侧方耸肩，使劲的耸，然后往前，这个是打开我们的后面那个膏肓穴，这是第一个。然后我们向后转，然后往后耸肩。刚才可以说是往前耸肩，现在是往后耸肩。往后耸肩的目的就是我们通过我们肩胛骨这一块是挤压到我们一个膏肓穴。你看，其实我们膏肓穴这个位置啊，正好是处在我们心肺的后墙，它就是我们心肺一个最坚强的一个后盾。所以说呢，我们如果心肺强健了以后了，膏肓穴这一块就整个它会起到一个很好的一个作用。我们可以这样，这是往后的一个挤压，然后往前的一个打开我们的一个膏肓穴。我们心肺嘛，它是跟我们这一块是相通的，所以说呢，挤压和按揉拍打这块膏肓穴了，它就可以整个调节我们人体的一个气血。所以说，膏肓穴是人体健康非常重要的一个穴位。今天呢，给大家分享的这个方法，希望大家能坚持的做一下，你能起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效果。而且我们通过做了以后呢，你会感觉到浑身这个气血通畅，然后人微微出汗，然后就会感觉到你这个上半身，尤其是后背这一块是非常舒服了。大家可以试着做一下。那么今天的分享到这吧，我们明天再见。